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黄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四大莫法捉。即灭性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牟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偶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藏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必物应机终不吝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似饮甘露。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宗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曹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惹，曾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争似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
不是标行虚事持，如来宝藏清踪迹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，万象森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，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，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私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验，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，龙象簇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摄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。刹那灭却三情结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暂。体若虚空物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宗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敕曹溪氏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垢尽除光始现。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恶实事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僧尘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僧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坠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考书寻经论。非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破之解。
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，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风泉纸上生实解，知至为月往施功，根尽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，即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矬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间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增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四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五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快真说。降驾峥嵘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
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江美纯，姓女王佩玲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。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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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前贤的耐心等候，也感谢佩仪帮我们附诵回向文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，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啊，江老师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江老师晚安，拜拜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坛主、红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